究竟我哋可唔可以控制浮沉呢？喺以下呢一个实验里面，睇下我哋点样控制浮沉。首先，我哋要准备一支滴管、铰剪同埋气球。一盆染咗颜色嘅水，同埋一个量桶。依家开始制作我哋嘅浮沉纸。首先将水抽入滴管入边，然后调校滴管里面水嘅份量。我哋要调校到滴管能够紧紧浮于水面。完成之后，将滴管放入量桶里面。将气球展开，覆盖量桶的顶部。咁就做好咗我哋嘅浮沉纸啦。依家可以开始实验。开始嘅时候，滴管系浮喺水面。用手将气球揿落。滴管会向下沉，放开手，滴管会向上升。我哋留意一下滴管里面水柱高度的改变。当我用手揿落气球的时候，滴管里面的水柱会上升。放开手，水柱的高度又会下降翻。点解会咁嘅呢？其实原理好简单，滴管里面其实装咗水同埋空气。滴管之所以能够浮于水面，是因为滴管的总平均密度比水的密度为低，所以滴管就会浮于水面。当我用力将气球揿落去的时候，量桶里面空气压力就会上升，同时量桶底部水的压力也会上升，水就会经由滴管底部进入滴管。由于滴管里面的水增加了，滴管的总平均密度比水的密度为高，那它就会沉落水底。当我放开手，量桶里面的空气压力就会下降翻，而水亦都会由滴管的底部流翻出嚟，滴管的平均密度下降翻，自然就会浮翻上水面啦。其实只要我哋调校一下滴管初时水的份量，我哋就可以做出唔同浮沉效果的浮沉纸。睇下以下呢两组实验的结果，同学可唔可以解释到浮沉纸浮沉的原理呢？